曾回想你的表情，学着哭泣。刚刚我不是故意的。没事。真没事。你外套呢？好像落在大巴车上了。对了，我给你准备了一瓶药，睡不着的时候可以吃一粒，不过不能多吃，只能吃一粒哦。拿着。干嘛？穿上。不用了，我箱子里头有长袖。箱子呢？好像也落在大巴车上了，不过一会儿应该有人就送过来了。已经安置好了，上车带回。是。来，弟兄们，全部上车。是。保重，夏医生。保重，梁队长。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